在这漫长的演艺生涯，虽然看似一帆风顺，但其实了解我的过程的人都知道，其实蛮多的起起伏伏。我有时候也会好奇说，如果蔡依林出道一帆风顺到现在的话，她还懂得努力吗？她还懂得珍惜吗？他若是跌倒，他还站得起来吗？如果你想要的是一帆风顺的话，那样的你，你会喜欢吗？如果你正在经历前所未有的心碎，我要恭喜你，每一次的心碎都会让你更茁壮，飞向更高的地方。当你害怕的时候，记得我还在你身边。